大家好，又嚟到每日新闻简报，我系阿 B Brenda。一名33岁中国男性留学生喺2024年8月27日喺澳洲向9个月大男婴淋滚烫嘅热咖啡，令到男婴严重烫伤。昆士兰警方调查之后，确认佢喺8月31日已经飞离悉尼机场，当局未有释出更加多嘅疑犯信息。而男婴母亲就对此表示非常失望，佢希望疑犯可以被判入狱，好让自己可以面对未来嘅生活。今日我哋会睇下呢件事嘅发生经过，到底呢一名疑犯佢背后有啲咩动机，点解要做一个咁残忍嘅行为，向手无寸铁嘅婴儿私下毒手呢？而 B B 最新嘅情况又系点样呢？呢件事令国际为之震怒，大家都希望能够快啲拘捕疑犯。最后我们会看看警方公开的疑犯信息，希望有关当局都可以尽快搜寻疑犯的行踪。大家好，又来到每日新闻简报，我是阿 B Brenda。 正式开始之前，邀请大家 like 了这条片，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， 也可以 follow 我的社交网站，包括 Instagram 还有 Facebook， 当然各位也可以留言给我，令我更进一步。今日我哋睇呢单新闻，如果大家系为人父母，而你嘅子女仍然系非常年幼嘅话，听到一定会好心痛啦。喺澳洲昆士兰省布里斯本喺8月27日发生咗一宗袭击案，一名只有9个月大嘅男婴无端白事俾人淋热咖啡，令到佢嘅面部、颈部、背脊同埋胸部都严重灼伤。澳洲警方当时指疑凶系一个33岁嘅外国男子。事后已经迅速离开了澳洲，并没有透露该男子来自哪个国家，但是警方就声称已经接触有关国家的当局，希望寻求协助。而官方最新证实这一名男子是中国的留学生。至于行凶动机，有报道就说因为他签证续期被拒，所以就为了这样而泄愤，要报复白人。事件是发生在2024年的8月27日中午，9个月大的卢卡和妈妈在布里斯本一个公园玩和野餐的时候，突然之间出现了他们不认识的男子，而这个陌生的男人就向他们泼了热咖啡，之后就即刻迅速逃离现场了。卢卡的面部、上身和手臂都严重烧伤，并且已经做了7次手术了，目前可以拆除绷带，但是仍然需要进一步治疗。只有9个月大的 BB， 他需要在大髀那里进行皮肤移植，而 BB 的妈妈就说需要几年时间才可以康复。基本上 BB 的童年大部分时间都要去处理疤痕，痛苦的记忆亦都会持续终身。 BB 的妈妈继续说希望有一日正义能够得到伸张，这场可怕的事件本来就不应该发生的。而 BB 的爸爸就补充说，无论在澳洲定是中国，我们只是希望他可以受到应有的惩罚。而网民亦都透过众筹平台 GoFundMe 为呢个家庭已经筹咗超过20万嘅澳元。疑凶作案之后系喺8月31日搭飞机从悉尼机场离开嘅，警方就喺12小时之后先至确认到佢嘅身份，并且已经向佢发出咗全球嘅逮捕令。而直至到去啱啱2024年10月3日，警方先至确认到疑犯嘅姓名，同埋已经被中文传媒公布咗啦。这名33岁的男子据报是在杭州出世的，之后就移居去山东，去到2019年的时候就拿工作假期签证首次去到澳洲，后来就转为学生签证，一直都是以合法的途径出入境的，亦都没有家人和犯罪记录。而在小红书就有一名在澳的华人声称认识涉案的男子，爆料者说这个男人不嬲都是古古怪怪的，又不是很懂同人打交道，长期都是拿着学生签证在浴厂那里打工，后来浴厂就不再请这些拿着学生签证的学生了。爆料者就估计他是因为这个原因想要报复一下白人，但是又不敢向移民局的人卖手，于是就对无辜的小孩子落手了。那这个这么残忍的留学生，如果一经被逮捕之后又会有什么下场呢？澳洲警方就说这个男人如果一经被捕定罪，最高可能会被判终身监禁的。而探员又表示初时获得的疑凶名字是错误的，而凶徒似乎亦都知道警方的调查方法，所以就出现了一些反监控的行为。据外国媒体报道，当时警方是向浴厂打听究竟这一名留学生是姓甚名谁，
但是浴廠就給了另外一個錯誤的名字和資料，令到警方的調查一度出現了阻滯。經過兩個月的調查，現在警方的資料更加準確，不如我們看看官方所發布的訊息吧。首先，他就是一個33歲的中國籍男子，亦都有 CCTV 影到當時這名男子就在布里斯本南部的一個教堂換了衣服之後，再搭車去到市中心，最後就在 Caston Street 失去了蹤影。直至到8月31日，這名男子就在悉尼機場離開了澳洲了。剛才也說到，警方有一段時間沒辦法掌握到疑兇的姓名，所以只是靠著他在 CCTV 影到的照片。事情去到9月1日，警方才透過 CCTV 和人面識別成功將疑兇和一個名字關聯起來。直至到去到這個階段，他們都沒有足夠的證據可以發出逮捕令。後來警方再去到新州和維州收集訊息，才可以發出逮捕令。結果這名疑兇就已經逃離了澳洲了。據說警方都感到很沮喪，因為整個過程足足遲了12小時，如果不是就應該可以成功攔截了。警方亦都表示，資料顯示嫌疑犯在2019年以來已經多次進出澳洲了，不過每次都是合法的，之前亦都沒有犯罪記錄。他住過在東海岸很多地方，包括悉尼遠郊和惠州的一些地方，但是之前就沒有在昆州住過的記錄。警方當然亦都知道這名男子是飛了去哪個國家，但是直至到現在都沒有向外透露更多的訊息。所以現在只是能夠通過國際合作將這名疑犯引渡回去澳洲，但是這個將會有一定的難度，需要額外的工作，亦都要遵循當地的法律和政治程序。最後，我們透過外國媒體都見到 BB 現在的康復情況，雖然打了格仔，但是都見到小朋友尚算活潑精靈，慢慢學緊行，而且亦都是面帶笑容的。在此希望 BB 可以早日康復，一家人亦都可以盡快走出心理陰影。今集的節目就講到這裡了，希望大家會喜歡我的頻道，給個 like 我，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， 亦都可以 follow 我的社交網站平台，包括 Instagram， 還有 Facebook。 我們下次的節目再見了，拜拜。